家里就剩两颗狗粮了，你俩凑合着吃吧。我公司要开年会，你俩别打扰我。妈呀！你能不能消停会儿？你看人家十五多乖。十五，去吃中药了。妈呀，去拿饼干。看你吃不吃。十五，吃饼干了。哎呦我的妈！炸！你别笑，不吃是吧？妈呀，我买了一箱，你去给我拿过来。真香，哎呀。